两手托天理三焦，放松。两手交握，起吸，翻转，打开气道向上推，目视前方呼气。然后呢，两手放开，松肩，合拢呼气，屈腿下蹲，很好。现在开始背向领练。请同学们跟我一起做，起势，两脚开立，打开胸腔，合拢，两手托天理三焦，放松，两手交握，起吸，翻转，打开气道向上推，目视前方呼气。然后呢，两手放开，松肩，合拢，呼气，屈腿下蹲，很好，这就是第一式，两手托天理三焦，全部动作，很好。我们看完了完整示范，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学习这一个动作。第一节，两手托天理三焦。我们知道了三焦的部位，那么我们现在先来了解一下上肢的动作。上肢在学习之前，请大家先了解一些基本术语，比如第一，我们的上肢动作有肩关节、肘关节和手，在这三个关节、手腕这三个关节当中呢，我们把它称之为根节、中节、梢节。这是我们技术教学过程当中的基本术语，请各位同学先要有所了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躯干。躯干部分呢，我们也有几个很重要的部分。第一，头顶有一个穴位叫做百会穴，在头顶稍稍偏后一点的位置。好，第二个部分呢是什么？膻中穴。和膻中穴相关的两侧呢，有一个叫云门。还有一个叫中府，云门中府在练习的过程当中呢，和膻中穴它们互相要形成牵拉，形成一种开合状。那么怎么才能找到那个云门府呢？我们来看一下，请大家把两大拇指伸出来，横着，然后屈臂，平行屈臂向回，好，点到的位置就是云门中府的位置。那这个位置是什么地方呢？是呼吸的肺部的起点，肺经的起点。那么在练习的过程当中，它和膻中穴之间有横向牵拉的关系，也是呼吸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穴位。再下边我们来看这儿，大家都知道的肚脐眼，我们叫做神阙。那这个位置呢，和膻中穴区分了上焦和中焦的位置，然后肚脐眼这个神阙之下呢，就是下焦。好，在这个部分，中焦部分我们主要有一些肠胃啊、脾胃都在这儿，所以我们叫中焦脾胃的位置就在这儿。好，从肚脐眼到下部有一个会阴穴，会阴穴是什么呢？这么说吧，就是大小便之间的那个点儿，就是会阴穴。会阴穴和肚脐眼之间这一块，就是我们的小腹，我们叫做下焦。我们在练气功的过程当中，还经常提到，这叫丹田，丹田之气，下丹田。那么在这个位置呢，就是我们的下焦。这三焦怎么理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首先，我们的第一式，两手托天理三焦。它会有起势动作，那么我们先忽略起势，看看这三焦是怎么理的。屈腿下蹲以后呢，两手一放松，十指交握，随着身体的重心向上移动，然后呢，两手向上平托，到了膻中穴以后，翻转，打开气道，哪儿呢？脖子。向上扬起，
同时两手向上推，在百会穴的上方，目视前方，呼气沉肩。这时候还有一个穴位，那是肩颈穴，在哪儿？在我们肩的两侧凹陷处。好，做完这个动作，接下去两手一放松，哎，与肩同高，然后呼气的时候呢，并不是往下走，而是向前合抱呼气。下面呢，我们就来学习一下我们的下肢动作的要求。下肢动作的站桩，我们从正面看，两脚开立与肩同宽，你看这个位置，刚才我说了，两脚脚尖必须朝前，打开是不行的，气息就散了，它要朝正前方。然后屈腿下蹲的时候呢，它又有一些要求，比如两腿的膝盖在下蹲的时候不能跪，也不能撅屁股，不能这样扑臀，不可以。那么屈腿下蹲的时候要求呢，膝盖弯曲，臀部会阴穴是往下坐，这时候从百会到会阴穴是一条垂直的轴线，你从侧面看起来是比较中正直立的动作，而不能是这样，也不能跪，这是跪。我的动作做的会比较张扬，是为了让大家能够区分对与错。那么正确的姿势，一开一合，身体保持中正直立，看到了吧，侧边。好，放松起。那么这是躯干从侧面看到的姿势，还有臀部屈腿下蹲的时候的姿势，不能撅屁股啊。然后呢，这两脚还有一些细节，我们再来看一下。两脚脚尖朝正前方，屈腿下蹲的时候呢，膝盖要稍稍外翻，翻到什么程度呢？大脚趾感觉向外要翘起来了，快要翘起来了，但是它又没有翘起来，哎，这个时候就正好。那一个脚踩在那儿会有一种什么感觉呢？外实内虚，劲是向内包裹的。那么大腿的这个大腿的内侧略略往外翻开，它就能形成膝盖对住脚尖这个位置。那么所谓的桩，就跟我们的树桩，树桩在地上，它要是斜的那就不稳了，它一定是直的往下，桩都是直的往下打的，对吧？那么我们的膝盖小腿部分，膝盖一打开以后，小腿部分就是直线向下的，是一个桩向下蹲的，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说的站桩，站桩就是这个姿势，这就是站桩。好，放松。下去我们再来学习一个动作。在练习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说了动作的完整示范是一上一下，画了一个两个半球形的动作，看起来很简单，但实际上呢，两手托天理三焦指的是气息的调理，所以不仅仅是一个动作的路线怎么走，而是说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怎么才能调理这个气息呢？那么我们现在来看气息怎么调匀。首先这一个简单的动作，大家会说好简单啊，这样不就是伸个懒腰吗？哎，它当中的理论我们慢慢听来啊。首先第一步，请大家两脚并立，那么请各位同学是左脚开立，我现在做的是镜面示范。什么叫镜面示范呢？就是你们开左脚，我开的是右脚，这样呢你们在练习的时候就不容易做错方向，好吧。来，我们一起来哈，两脚并立，目视前方。现在接下来起势，你们的左腿膝盖一弯曲，虚实分明。好，提腿开步，向自己身体左侧开步，与肩同宽。这个肩同宽指的是什么呢？脚的内沿，这个脚的内侧
与肩同宽，可以，脚的外侧与肩同宽，也可以。那么到底哪一种是标准的呢？请各位同学记住，在养生功法的练习中，根据个人的能力不同，我们可以把步子开得大一点或者小一点。小一点呢，功力是水平就会弱一点，大一点呢，功力水平要求会高一点。那么区别在哪里？就看你步子蹲的低和高它的区别。蹲的低，步子可以略微开大一点，屈腿下蹲可以一直落下去。蹲的高，步子小一点。那么这些动作的姿态，我们前面的课堂都会有所涉及，会提到步子的大小与我们太极的桩弓的高低有关。所以在这儿呢，我们不再强调两脚开立的大与小的要求了。好，两脚开立了以后呢，请大家注意，起势就是调匀呼吸的一个过程。请大家注意，两个云门府和檀中穴的变化来了。开吸，合呼，好，放松。先讲第一式，开吸合呼。那么在练习的时候，这个开吸合呼就是云门府和檀中穴之间的变化。这个变化怎么来的？在打开胸腔的时候，打开胸腔的时候，这云门府就得向两侧拉开，使檀中穴向外突出，一定要做到开。再来一次，开。好，这个开的动作，很多同学都会觉得不好意思，哎呀，都觉得开，开这手一动就叫开，其实错误了。既然各位同学想要开始学养生，你们一定要记住，学养生动作不到位，我们就达不到那样的效果。所以一定要开大，把你们的云门府向后开大，把檀中穴挺出来。好，接下去我们再来体验一下这个开吸合呼的动作。开吸合呼一定是两个云门府和檀中穴一打开一收拢，这个动作这是它的重要的要点。如果不学会的话，那么这一式动作就没有任何作用了，好吧。好，我们再来一次，起势，左腿屈膝分虚实，开步与肩同宽，慢慢移动重心到两腿之间，很好。接下去开吸，云门府打开，手自然就会向后打开。好，手臂伸直以后呢，手臂做外旋内合，完成呼气。呼气的过程当中，就是云门府向檀中穴内合的过程。好，注意，起，开吸，旋臂合呼，很好，放松，开吸，合呼，很好。我们刚才学了开吸合呼的动作，大家学会了吗？好，接下来我们从开吸合呼以后呢，继续学两手托天理三焦，看我怎么来描述它。开吸合呼，两手托天理三焦，两手放松，放松到当下这个位置，然后呢，两手食指交握交叉。好，接下去很多人会认为，咦，那不就是站起来做一个动作吗？不对，我们来看一下啊，两手相合。起的时候呢，不是单纯的站，请各位同学有意识的把你的两腿膝盖向后顶直，百会穴向上提。百会在哪儿呢？在这儿。刚才我说了，头的正中间偏后一点的位置是百会穴。那么怎么才能感受到这个穴位呢？我们平时经常在量身高的时候，我希望个子高一点，
是不是拼命的往上顶啊？如果你扬下巴，可以吗？肯定不行，一定是翅往上顶。所以我们在练习的时候呢，也记住，当你两腿膝盖向后顶直的时候，请你们把百会穴向上顶起来，哎，这样的感觉就不一样了。好，我们再来试一下，两手先要放松，交握，十指交握，起，膝盖向后顶，只要到位的瞬间百会停，哎，很好，起来了。接下去呢，两手怎样理呢？由下至上，那么由丹田之气往上走。为什么要停百会穴？当你百会穴往上一顶的时候，你会自然的吸气，跟着一起吸。好，把两手平托于胸前，膻中穴的前方。过了膻中穴以后，还要不要吸呢？千万别，会是怎样？看着，那就完蛋了。到了这个位置以后呢，我们手做内旋翻转，记住手千万不要往远处翻，一定就在这个位置旋臂。好，边旋臂边打开气道，哪个是气道呢？脖子，有意识的向上抬，使它成为一条直线。好，打开气道啊，看着我们这个动作怎么配合。预备，顶直膝盖，提百会，一吸气向上，好，到膻中穴，然后呢打开气道翻转向上，然后目视前方，眼睛看远方，肩关节向下沉，不能耸着肩，一定要往下沉。很好，上面的手呢还有要求，看一下手的掌根，这是掌根，这是指尖，掌根一定要拼命的往上推，拼命的往上推，两手的掌根都要这么做到。那么它的指尖会怎样呢？要拼命的往下凹陷，看着是这个样子，千万不要变成把手指往上顶，那就错了，一定是掌根往上。好，就这一个动作看起来很简单，如果你们按照我的要求做，一会儿就出汗。好，在这个动作过程当中还有一个细节要求，是什么呢？肩关节，肩关节凹陷处有肩颈穴，这儿有一个穴位，那么它和手有什么关系呢？当我们的手掌掌根拼命往上推的时候，我们的肩颈穴正好相反，要拼命的往下沉，注意拼命的往下沉，看到了吗？沉。好，这个是向上托举的动作。接下去呢，我们要放松了，手是不是很累了？好，两手放松，一离开以后，千万记得不要用手的烧结往下按，相反应该用肩关节这个根结往下松，根结往下以后，你的中节肘关节就会往下，手就自然就会往下落，记住一定要用这个规律，千万不要反过来，反过来会是怎样？看一下，耸着肩膀提着气，感觉就像一个僵尸，对吧？好，那么正确动作我们看一下，两手一离开，用肩颈穴这个位置往下松，好，肘关节它会自然松落，与肩同高，当手两手稍结与肩同高的时候，我们不再往下落，不是这样往下落，接下去要变方向了，注意要两手向前抱，好，两手向前合抱，那么这个抱的动作是用手完成的吗？不是，注意云门府和膻中穴，看一下合，只要他们一合，手就会合到45度，
剩下的45度蹲下来抱住他。对，这个时候两手合抱，好，放松，收回。好，前面我们完整的介绍了一下两手托天理三焦的全部动作的过程，这个过程当中既有躯干的知识，又有上肢的动作要求，还有下肢的动作要求。那我是按照动作出现的顺序给大家描述了一遍，那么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细节再按照每一个标准再给大家讲解一下。在练习这个动作的时候，起势开步，你们的左腿先得膝盖弯曲，因为弯曲以后才能形成虚实分明的动作。太极讲究虚实，所以在这个动作当中就要描述出这个虚和实。接下去有虚的那只腿，那条腿就是我们的左腿，向左侧开步，开多大呢？请你们把髋关节打开，小腿一伸，你们能伸到什么位置就是最合适的。哎，放松，这个是腿部的动作要领。那么在练习的时候呢，请大家注意，两脚开立以后，你们的脚尖不能外撇，不能形成45度外撇，就像茶壶一样，那是不对的啊。两脚脚尖必须朝前，朝前方。那么为什么朝前方呢？在我们屈腿下蹲的时候呢，两大腿外翻，形成内合的包裹的劲。如果你把两脚一开，那气就全散了。所以我们在练习的时候不能有开的劲，要合。大家知道抱就是一种合劲。平时我们在练习的时候抱是这样，两手一抱就不行。但是我们练太极的不一样，抱也要抱得很有技术含量，比如两手合抱，啪，云门府内合，这是快速的动作，看起来很有意思，对吧？那么我们平时练这些养生功法的时候是慢慢的，但是太极拳在格斗的过程当中不是慢慢的，它是快速完成的。就这一个合抱的动作，你看这是慢的，一开一合，快的动作呢是这个劲，气息内合。如果只是手的内合很假，对吧？一定是气息的开合，这个劲就会很漂亮。所以呢，在练太极，在练养生功法的时候，我们不但学会它的动作的外形，还要知道它气息运行的方法，还要通过这个运行的方法去掌握动作的节奏感。每一个动作都有它的节奏，好吧？那么接下来我们再体验啊，左脚开立，向左侧开步，开膝，合呼，很好。两手托天理三焦，放松，百会向上一顶，收腹，翻转，打开气道，向上，目视前方，肩颈穴下沉，掌根向上托了吗？关注一下自己的掌根，很好，放松，肩颈穴下沉，与肩同高了，呼气向前合抱，云门府内合，完整，再来一次，放松，起膝，重心向前移动到前脚掌，翻转，打开气道，目视前方，沉肩，顶腕，好，两手放松，肩颈穴下沉，与肩同高以后，向内合抱，呼气，屈腿下蹲，形成我们的自然的马步桩，我们叫自然桩。好，放松，呼气，回，好了，录像播放完了。哟，我看我怎么退回来啊？
不对不对，哦，在这儿了。退回来，停止共享。好了，怎么样？梅妮老师讲的不错吧？又很有风趣，是吧？人长得漂亮，动作做得好看，做得美，然后呢，讲课又很有风趣啊！一会儿是僵尸，一会儿是茶壶，啊，更主要的是他讲得很细，很多东西是我们平常没有，我们过去没有听到过，啊，比如他讲这个起的时候，你这是两条腿，膝盖往上，膝盖往直里头走，往上撑的时候，百会往上撑，这个人起来的，啊，比如下落的，比如撑上去以后，啊，你这个两个手掌往上撑的时候，同时呢，这个肩颈要有对拉啊，要有对拉，这个美女老师讲的是非常非常的好。这个我呢会把这个录像发到咱们的群里边去，待会儿结束以后我发过去啊。啊，有人问是拍打的时候可以不可以用吹吹乐？可以，啊，可以。好，现在我们大家有什么问题呀？有什么体会呀？我们自己也练了这么长时间了，啊，有什么想说的话，跟大家说一说，互相交流一下。哦，非常可惜呀，王小燕老师的这个教学录像，我是从两个月之前我就开始找这些资料，他的录像我只找到了双手托天李三娇，后边的七节怎么找我也没找到，太遗憾了。我们诸位谁找到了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吧，底下有呢都是别人讲的，没有这么详细。这个王小燕老师讲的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详细，我喜欢他。好，然后直到金东老师带大家练八段锦，其实我也是先观察了两次，然后现在每天只要我有时间我都会跟着那个老师练。我现在我觉得呢，就是这个呼吸配合八段锦的呼吸还是个问题，就是说你看包括刚才那个王小燕老师在他在讲，他说的一深一合就是一个呼吸，那么最后结束的时候再是一个呼吸，他和我们练八段锦的时候那个讲的那个呼吸还好像节奏还不一样。其实我个人感觉呢，就是说是不是能把做八段锦的时候你难一点，但是要有意识的放在那个把气沉丹田是不是就会更好，因为我觉得你要很刻意的去感受那个呼吸，你就不会那个精力特别集中在你做的这个动作上。所以我就是个人觉得呢，在做饭啊，那个我个人就觉得呢，就是这个呼吸其实挺重要的。以前如果金东老师不是放第一遍我听着有呼吸的这个问题的话，其实忽略了这个八段锦的呼吸。但是我真的觉得其实如果要是从养生的这个角度来讲，确实是他一开始就气沉丹田嘛，然后其实你自己有意识的把这个呼吸这个均匀，很重要。我觉得如果要是说能养成像就是说我们在八段锦第一段练的那个就很好，就王小燕老师讲的这个呼吸太复杂，可能我们是不是都能按照他的这个合理然后再呼吸，记不住可能会。当然如果要是说能按照他的这个要求能做到他说的这种呼吸，
也许可能更好。我觉得我们再摸索一段，我不知道金栋老师是什么想法。再有一个呢，我觉得就是在拍打的过程当中，我不知道金栋老师，我们什么力度最好？是说你越使劲越好吗？还是，就是说轻轻拍打到一定程度就可以了呢？这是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我听老师说教这个，就是说胆经，就是说我觉得我的胆在右侧，我能不能就是敲右侧就 OK 了啊？这是第二个问题了。第三个问题呢，就是，这方面燕老师讲得很清楚，就是说你那个桩啊站的是高还是低，取决于你自己的讲功力吧，因为有的人不一定能蹲得那么低。只要是其实你要是一直在练八段锦的过程当中保持一个高度，我觉得就蛮好的。但是我个人我会觉得我会偷懒。就是说，两段八段锦下来，可能就是微微出汗这样子。那我就想让金栋老师有一个建议了，是不是？能尽可能低到一定程度，也就是我现在的第三个问题，就是说，到底是要蹲到什么程度最合适呢？是，微微出汗，还是说能最好就是说达到出汗出透了，然后？效果会比较好啊，因为这个来讲确实是没有经验嘛。觉得老师肯定是，在这个八段锦上，我看老师好像功力是比较强一些。那么像我们这个功力弱的人，那么，怎么去练达到在50分钟之内，就是这个从拍拍打打到最后两段的八段锦，达到一个最好的效果？就是希望金栋老师有一个建议。好的，还有吗？行，那我先问这么几个问题，一下问太多了，可能会影响其他的朋友提问了。也更主要的希望金东老师给予比较明确的回答。感谢了。而且我还要补充说一下，其实我一直觉得这个八段锦真的是我们，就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一个精华吧，甚至我刚才在练的过程当中，我还说呢，我说这个八段锦搞不好就是我人生的最后一颗稻草，就是我也打不了太极了。那个太极毕竟24式一下一套下来也是真的是很累，但是八段锦呢，因为你并没有那些蹦跳，然后各个经位都能就是说练到。其实在静中来讲，我一直就觉得如果我有天走不动了，这个八段锦可能就是我最后一棵稻草，然后其实这个八段锦我觉得也很适合，就是办公族的嘛。你看，我觉得他练手腕啊、眼睛啊，就是很多穴位。反正我觉得我以前是喜欢24式太极拳，但是我现在我就转向了，完全就是说这个八段锦是我，唯一觉得是，没有其他就是。只有这个八段锦是我最爱了吧，应该说，真的感谢那个金栋老师每天早，我因为我是在多伦多了，所以这个时间是我的每天早晨啊，很开心，很高兴，我觉得，而且是，真的也犹如给我一个最好的一个疫情之中的礼物吧，有机会能今天能说说话也是很开心的，也我觉得也是很巧了。那我是不是就有请把这个画面和话语权交给金栋老师？感谢金栋老师给我说话机会，感谢感谢啊，尤其的我们感谢。大家交流，大家讨论嘛，啊，感那谢。个，关于呼吸问题啊，我先解释一下，那个我并不是武术啊、太极拳呐、啊，或者是健身气功这方面的专业的人员，我也没有始终的跟着一位老师这么样的学下来，我呢。是，也有非常好的老师，也有公园里头遇见的老师，也有这个在早期开始学的时候，九几年的时候呢，也跟这个北京体育大学的这个武术系的老师门慧峰、阚桂香，也跟还有其他的几位老师也跟他们都学过，也有过一些交流，所以我觉得呢，我的这个入门呢是逐渐逐渐很长的一段时间逐渐入门的。
虽然这个60岁以后吧，我的这个体力和这个韧带、肌肉力量这些个都在下降，但是我觉得呢，我在对于太极拳的拳理的理解上头，以及我打的时候的感觉上，还是逐步的有进步、有提高的。那下边呢，我就说一说关于这三个方面的问题，那是我从我的体会理解来说的，没有任何，我觉得这些个问题都没有一个标准的一个解答，就是1+1=2这么明确的解答是没有的。我先说一下呼吸。首先，这个呼吸我们是要自然的呼吸。自然呼吸基础上呢，我们还有一个基本的一个原则啊，或者叫什么？就是说，开的时候是吸，合的时候是呼。今天王小燕老师呢也是这样来讲的，动作呢也多数都是这个样子的。我说一下做双手托天理三焦的时候，我的呼吸，呢是这样，从这儿开始以后，当然呢，从这儿到这儿，这个是一个呼气合抱，然后呢。过来到这儿，我开始吸气，因为动作慢，到这儿我气就不够了，所以在翻转的同时，我再吸一口很短的气，吸完了，翻完了，说错了啊，吸，翻转的时候呼一下，接着又吸，到这儿，呼。对吧？这儿还是保持着刚才吸气的那个状态，吸不吸我也没治，我也不知道，反正是还保持吸气那个状态，没开始呼气，然后头转正了开始呼气，呼气呢就该下降了，对吧？呼气下降了，那么按照王小燕老师刚才讲的，你就是肩部要松下来了，对吧？肩松下来，用肩带肘。用肘带手，打太极拳也是这么说的，对吧？对吧？用肩带肘，用肘带手，这样下来就这个三节嘛，是节一节节下来。到这儿以后呢，你肯定还是呼啊，对吧？这个呼气的过程呢，我通常下来到这儿，这个呼气过程我可以一口气完成，一直呼到底，然后吸气。呼一下，再接着吸，到这儿停住，开始呼气下落。我是这样的啊。当然，那就是每一个人呢，根据自己的情况。总而言之，你不要感觉到憋气，你不要强迫你的呼吸。哎呀，老师说了这个地方要呼，我这儿必须得呼。老师说这儿得吸，我就必须得吸。不要这样，一定不要感觉到别扭，感觉到。憋气，这个东西不要有啊，所以首先是要自然，然后它的原则呢就是这个，它的原则呢就是老师讲的这个，开的时候是吸，合的时候是呼啊。我觉得今天王小燕老师讲这点特别好，就是云门这个中府，和这个膻中穴互相的这个开合，你看我们拍打的时候也拍打云门中府，对吧？我们也敲这个啊。那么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拍打的力度，我觉得不同的位置上拍打的力度是不一样的。比如像我拍腿的时候，我的力度就很大，biang bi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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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ang，那个地方不怕拍，不都是点肌肉吗？你就拍就是了，对吧？拍外头是三条这个足阳经，拍里头是三条足阴经。我总之我也拍了，我也葫芦了，对吧？而且呢，是我们前头发过这个视频，就是按照这个经络的走向，我们来拍打，我们来这个推磨，啊，但是呢，云门中府这个穴位这儿呢，这两边这个穴位呢，肉很薄，对吧？肉很薄，你不能使大劲儿的，轻轻敲敲就行了，啊，这就轻轻的敲敲就行了。还有呢，比如说这个百会，我也是不很大劲儿的敲敲。啊，就敲敲，感觉到哎，这儿有刺激就行了，应该说是一个中等的力度吧，啊，反正不能大劲儿敲。但这个推擦耳根呢，我开始的几下呢，我是力度比较小，
我越来力度会越大。当我这个用到了一定的力量的时候，不是太大狠劲儿啊，就感觉到浑身都发热了，啊，这个感觉到发热是比较快的，所以我觉得这是比较舒服的。嗯，还有像拍打这个肘窝，拍打肘窝是可以比较用劲儿的，因为在这个关于拍打的录像的视频上呢，我看到很多他们就是要拍出沙来。咱们天天拍出沙来干嘛呀？拍舒服了就行了啊。所以像拍胳膊拍腿呢，力度就可以稍微大一点。总之所有的这些个拍打，你就拍打完了觉得舒服就好啊。我觉得拍打完了说，因为这周身都拍打下来以后，你周身的这个气血呀，你就流动起来了，然后你接着再打这个八段锦，我觉得是很有帮助的。那么在这儿呢，我就顺便的再说一下我们的这个站桩，预备式的这个站桩，我们是要跟着，对，预备式的站桩呢是接着拍打之后就开始了，没有等老师开，等这个杨百龙老师开始，我们就开始了。第一遍打完之后呢，我没有收拾，我接的是站桩。第一次的这个站桩呢，大约有一分钟的时间。第二次两遍八段锦之间的这个站桩时间呢，有75秒的时间。我觉得这个很重要，这段时间的站桩能够帮助我调理我的这个身上的这个姿势啊，调身，然后调整我的呼吸，调息，调心，让我再静下来接着打第二遍。所以这个两次的站桩都是非常重要的。同时我再强调一下，收势是很重要的，你必须要把这个东西收回来啊，你就是归到它最后这个气呢回到丹田里头来啊。所以站桩起势收功收势都是非常重要的。底下说一说高度和活动量，高度和活动量呢也是根据你自己的体力来打。到什么程度呢？你觉得哎呀我有力气，对吧，我的肌肉的力量，我的韧带都允许我做的式子低一些，那么你可以试一试，但是原则是不要走形啊，因为蹲得太低了你走形了这个就不好，那你力量不够嘛就走形了，或者是呢蹲得太低了，这一套动作打不下来就很累了，动作就变形了，这样也不好。那么自己试着，如果出现这种情况，你就适当的把式子放高一点。那你这天天打天天打，你的腿部的力量，你的韧带它都变得更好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再低一点，活动量再大一点。我说一点当年勇，我50多岁的时候，1999年，那么那个时候呢，我每天早晨起来，在我们那个附小的这个操场里头，我们一大帮人，大家一起带着他们打这个太极拳，三套拳三道剑，打下来以后，那时候这个八段锦是这个准备活动啊，打完了之后回家来，把太极服一脱，那个汗背心拿下来以后一拧，哗啦啦啦啦啦啦，一堆汗，夏天呢就留在了这个卫生间的前头，然后冲一个热水澡，一天非常精神。那你冬天你当然就不要出这么多汗了，天很冷，尤其是像我们在国内这时候在外头，对吧，就不可能出那么多。所以我觉得呢，还是以自己打完了以后，你如果打得很累了，但是第二天你睡一觉你就歇过来了，那这个的活动量是可以的啊。歇不过来那你就要减运动量了啊。我不知道这么说行不行，我觉得这些个问题呢是一个，就是说是根据自己锻炼的体会，没有1+1=2那样的回答。我对金总老师的回答我真的很满意，我觉得太极也好，八段锦也好，其实真的是越走觉得这个难度其实是越大的，就是说真正想练好真的是很不容易。而且呢你说你跟着某一个人学，其实
都不够的。我觉得金仲老师其实给我一个体会，就是说你一定要自己去悟。不好意思，然后我觉得那个老师讲的几点都很灵活，而且确实我个人体会呢，老师讲的反正我是觉得很可取，然后包括打的力度啊、轻重啊、不同部位啊，你要就是说不要就是说一概而论，拿去去落梆梆梆使劲敲，然后那可能真的会要出问题某些部位。然后就是包括老师说了一个强调一个那个收势，其实我觉得确实收势很重要，就是说你真正会从你的意念当中就完全把这个气就沉到丹田，然后就整个身体的那种放松。其实老师强调这个收势，我觉得我自己觉得真的是很有必要的。然后老师刚才也讲了一下，就是说这个呼吸不要太憋气，挺好的。就是说我觉得这些都要在自己练的过程当中，根据老师的经验和指点，这个分析，就老师这个分享啊，我觉得确实是有的时候可能我们读书也好啊，去听一个泛泛的讲座也好啊，可能不如金仲老师这么可以说画龙点睛的指点吧。感谢，再次感谢金仲老师啊。别说不客气不客气，咱们是交流吧。那个其他的朋友还有问题吗？好像其他朋友都没有发言呀。其实练太极的和八段锦的老师和同学呢，就会比较内敛一些。我个人会觉得是内敛一些，就是不会很张扬，然后就是会反正我个人的觉得就是这种修养吧。其实好多的修养也会在练功的过程当中，我只不过是比较新的这个参与的学员吧，就希望能在一开始练的时候走得更近。我也今天非常感谢老师分享王小燕的这段视频，我第一次看，很美，讲得很到位，然后很细致，其实真的觉得这个八段锦不能瞎练的，照葫芦画瓢其实一点没有效果，很可能还会练坏了。其实我不知道这么说对不对啊，然后看着容易，这个练功就是这样，看着说话站着说话不腰疼嘛，看着很容易的，但是真是觉得练到位还是挺难的。然后刚才老师特意强调了说不要走形，这个真的很重要。我觉得循序渐进吧，就是说当我们一开始也许功力没有那么大的时候，那就站得高一点也无所谓了，只要不走形，随着你的腿的力量增大，你可以再把自己的加大一些力量，很好。其实我经常会觉得可能我们的体脂真的就不如那些老外呀，人高马大的，我就觉得他们好有力气，甚至不知疲倦，我们练一会儿就觉得很累了。可能每个人的体脂是真的不一样的，但是我觉得金仲老师似乎很强壮，也祝老师身体更加康健，然后带着我们都能更强壮一些。尤其像我们在加拿大，其实这个资源还是很难得的，就是说能把就是我们中华的精华去吸收和发扬光大。我也看一些老外也在练八段锦和太极，哎呦，我就觉得他们怎么能练成这个样子。可是因为语言的沟通嘛，你又不能跟他说，哎呀，你这个练的不对了，应该是这么练。其实我觉得挺遗憾的。如果我们这个八段锦如果要是再能有一些英文的，例如说第二段要是再能，或者是第一段有点英文的，其实是不是会更好？这是我一个想法啊，可能有点要求太高了，或者是一个小小的长远的建议吧啊。因为毕竟这个是我们加拿大的华人协会搞的一个这么一个 program， 然后也感谢很多志愿者。其实好多活动也真的很好，只不过就是我们会时间会有限嘛。但是我觉得晨练一定，可能小的时候也习惯了跑步啊，然后做做早操啊，但是一直没有找着太合适的题材吧。其实这个八段锦，真的我觉得做好了不亚于练两太极拳、打拳呀、打剑呀，也不亚于那些，而且可能会
对身体更有利。好多人会就说太极拳练久了，关节会出问题啦，或者腰椎出问题了。但是我觉得八段锦是不会让人出问题的，只要你练，就是按照老师的要求去练。好，我说一点啊，一个呢就是说是八段锦，我觉得呢是按照要领去练的话呢，你就会有更多的收获，达到更好的健身效果。你如果是自己就这么跟着葫芦画瓢的话呢，它也不会出问题，它顶多是成了广播操，啊，它也不会出问题，不像那个就是好像是在90年代的时候吧。那个好的出来一大批这个气功大师，带着练这个气功那个的，那个真的是会走偏了的，啊，这个八段锦是不会的啊，没有这个没有这个问题。再有呢，刚才这个 Gloria 谈到啊，说是八段锦就是他最后一根稻草，我想也不见得是这样，因为呢，太极拳，你像这个。我们最一开始大家学可能都是学这个24式太极拳吧，啊，大部分是学这个。从资料上看呢，就是养生第一好的呢是吴式太极拳，好像是吴式吧，还是孙式啊？反正是我没打过啊，好像是吴式，我不记得了，是吴式还是孙式，这没关系啊。第二好的就是杨式太极拳。去年回国，就前年冬天回国嘛，回不来了。到了去年的这个时候，啊，去年这时候我还没回来呢。在国内呢，我就又学了一套这个杨氏传统85式太极拳。过去我说我打三套拳三套剑嘛，没有传统的。那么这个杨氏85式呢非常好，所以我觉得呢，就是说你不管多大年岁了，你是可以打的。体力不够。柔韧性不够，肌肉力量不够，那么就咱们打高姿的，站得高一点。但是要紧的呢，是我们把内在的东西体会到，按照内在的这个要领去打它。也就这么说吧，年岁大了以后，我们打的是味道，可以这么说吧。所以打到多大都可以。等我发一下，我的老师郭富厚老师。在天津的，他今年97岁了，不对，98岁了。他1923年出生，他仍旧在公园里头带着一批人在那儿打太极拳。他是学的是孙氏，然后呢也带着大家打杨氏传统，也打孙氏。他最擅长的是推手。网上呢，我查到他。2010年，在天津的体育馆里头一个赛场上头表演的一套太极拳，拳的剑，一套剑，那是多大了？那是87岁了。哎呀，老先生真厉害！我等回头把那个视频发到咱们群里头，大家可以看一看。其实真的，不在于年龄，而在于你的就是，体脂吧。即使经常锻炼，你的生活质量就好，你的体脂也很棒。确实是，有些人也经常会说，你看，就是说，有些人一直也不锻炼也长寿，有些人那么健身又养生的，可能也。不一定很长寿，但是我觉得他们很走极端，就是用了一些极端个人的例子来，就是说把这种锻炼的优越性去，怎么说呢？用极端的例子来辩驳这种坚持锻炼的优点和好处。其实我觉得，坚持自己的感觉吧。像我就觉得我锻炼了，我这一天真的就，哎呀，气息也够了，然后。心情非常好，练完了以后就觉得，哎呀，我今天做了一件大事了。如果今天没锻炼，就会觉得缺点什么，这一天都会郁郁闷闷不乐的。这就非常好，这就是说你自己锻炼的力度啊，掌握的合适，活动量掌握的合适，对吧？活动量大了的话呢，一天就会很累，睡一夜觉歇不过来，第二天还很疲乏，这就是获利了啊。
掌握一个合适的一个活动量，让自己一天从早到晚精精神神的，然后到了晚上呢，脑袋一挨枕头，乒当就睡着了，就非常非常就会睡午觉。嗯，我感觉到早上练完了之后，然后吃完早餐，然后中午再吃点饭，睡个午觉，对，就觉得这一天好舒服，然后晚上就也很精神，晚上睡得也不错。嗯，跟大家也就是分享一下，可能会觉得很隐私，但是呢其实来讲就是怎么说呢，既然老师这么用心去带我们，那么把自己的所有的感受和大家分享，也是一个回馈吧。也许说的都不对啊，然后也欢迎其他的练习的，我们叫什么呀，队友吧，然后也分享他们经验。我看有的人其实都在练啊，在做饭的过程当中，看那个Hello 我不知道应该怎么说哈，也许他们能听到我们。很高兴认识大家。然后如果要是说这个周六，我看看我能不能找到，我不知道那个我是不是在这个微信群里，我带了几个微信群，带了那个广场舞的那个独舞还有唱歌的，大概有三个群吧。如果我要是找到了王小燕老师的，我看看就发给那个请那个志愿者们转发给金栋老师吧。如果我要是没有金栋老师的微信的话，可以加微信，也许是在 YouTube 可能会找到，反正我记得好像有人发。我说不在那个八段军群里面的，可以扫这个码进这个加这个微信，这是中心的微信，你拉到那个八段军群里边。你加了码这个聊以后，你说你要进八段军群，就给你拉进去。他去拿手机扫码来。对，我来。凡是不在八段军群里边的可以扫，因为这里边以后呢我们一周呢就这一个时间交流嘛，以前还没有，今天呢就给大家专门给大家一个时间，这个时间就是让大家交流了啊，大家呢互相这个练你练了以后什么感受啊，或者有什么好的一些信息资料都可以分享啊，大家一起分享一起交流啊。好，是这样。其他时间呢我们就在八段军群里边发一些资料啊什么，我们在里边在八段军群里面交流。好，那也你也辛苦了那个这位志愿者，虽然我们刚刚相识，也感谢你们的奉献，其实真的很重要啊。我觉得华人原来做志愿者服务的还有点少，反正我个人会觉得有点少，因为我在的这个生活区本身华人也少，所以有机会能跟着大家一起，也是一种感染，本身看到你们的服务本身也是一种受教育吧。好的，谢谢啊。也祝各位周末愉快，我们也去吃早餐了。好的，那个谁金正老师今天就这样吧，就下周。好的啊，好的，到点了，九点了，好的，好的，再见，谢谢金栋老师，谢谢大家参与，下次活动大家多交流啊，下周六，我们下周六这个时间还是这个时间，每周可以给个这个时间跟大家交流，赶紧去找王，然后希望能发给我们群里啊，原来真的看过，好像大概。但是没有细看，因为那时候没有时间天天练。